大家好，我是木子风云。那欢迎来到 Scratch 的系列教学，这是第6堂，也是我们动画制作的第4堂。这堂开始呢，我们将进入到角色它对话的制作咯。首先，我们在让角色可以去进行对话的话，有2个部分，一个是声音，另外一个是让它可以说出这些字。那我们让角色可以说出这些字的地方，在属于外观的里面。那我们在外观里面最上面就可以看到，有分2种，一种是说出，一种是想着。那我们因为是做角色的对话，所以应该让他说出。但是你会发现说出有分2种，一种是说出什么字，另外一种是说出什么然后持续几秒。那这2个差在哪里呢？我们就来用给大家看一下。首先这边 A， 我这边打 B。假设他说出 A， 然后接着就接说出 B， 持续2秒。我们看一下哦，可能有点快，我们再一次。你会发现为什么没看到 A 就直接跳到 B 了？那是因为我们程式在跑的时候，它就顺着这样直接跑下去了。A 很快跑完之后跑到 B， 那 B 就会盖掉 A。那我们如果换一下顺序看一下会变怎样？好，你就会发现它会先跑完 B 之后再跑 A， 也就是说这2个特性在于说，今天程式跑到说出这个里面的时候，它会直接把字显示出来，然后就马上跑到下一个程式。那这个呢，它会停在那里，它会停在这个程式方块里面。也就是说，它今天会先播到这里的时候，依照后面持续的时间，先停在这个程式区块，才进入到下一个程式区块。这个是属于说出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声音要怎么用。那我们就要看到音效。那我们发现音效我们要声音播出的话有2个，一个是播放音效，另外一个是播放音效，然后直到结束。那差别在什么？我们就用刚刚的方式一样来播给大家看。那我们特别选2句不同的对话。好，那我们假设先播放音效，再播下面这个，我们来看一下会怎么样哦。我们来听一下。这段时间会感到慌张、焦虑、害怕，都是正常的哦。好，你会发现同时间这2个声音就一起播了。那是因为播放音效之后呢，它执行完这个就直接继续往下执行。当它继续往下执行的时候，下面这个音效就一起被播放。但其实上面这个音效可能声音是没有播放完成的。那如果我们把这个顺序换过来，我们来播放一次听看看。这时候你可以找些方法让自己安定下来。这段时间会感到慌张、焦虑、害怕，都是正常的哦。好，我们会发现当我们换成这样顺序的时候，就变成是它先播完之后才会播下面的声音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今天在程式里面用的话，你要注意一下，你今天要让人这样一句一句讲下来的话，如果你今天是用这个，那你有可能遇到一个状况是，你播放完之后马上跑下一个程式，那下一个程式如果又是声音的话呢，就会出现它的声音叠在一起了。所以我们今天如果想要让那个声音结束之后再跑到下一个，我们可以使用它播放音效什么内容之后直到结束，再让它到下一个程式里面。那我们刚刚已经跟大家简单介绍过我们要怎么让角色说出话，同时我们要怎么去进行播放音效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来开始制作我们角色的对话了。那我们在剧本我们可以看到一开始是人马讲话，所以我们要先切到人马那一边。在切到人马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把我们所需要的程式拉出来。我们说过我们说出有这2种，那我们的音效也有2种。那我们就可以来思考一下我们要怎么去使用哦。首先这个，当它在运行这程式的时候，代表的是下面那个程式就不会去运行了。那这个程式在运行的时候会继续运行下面的。这个程式也是当运行到这里的时候，下面就不会再运行了。那这个程式是属于它一直运行下面的。那我们假设我们先不要去改里面的字，如果我们把这2个搭配，我们看一下会发生什么事哦。假设我们今天就第1句，然后说出 hello， 这样我们来听一下。哎呦，是恐龙啊！然后你有没有发现，当我用这种方式去运行的时候，我就会先字完了之后它就消失，字消失之后呢才播放音效。那这是我们要的吗？这不是我们要的。我们要让它字在出现了之后也有我们的声音。那如果我们把这2个反过来呢，那就会出现声音播完才会出现字，那也不会是我们所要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这2种一次只会用到其中一个。那这2种我们来用看看哦。哎呦，是恐龙啊！这样用是不是好像有接近我们所要用的效果了？可是如果我们今天同时有2句话像这样接起来嘞，我第2句先随便打。
因为疫情待在家这么久。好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，它在这里跑的时候会快速的跑到下面，那音效部分也是，那就会造成音效叠在一起的问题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这个在使用的时候也没办法像这样子去使用，所以我们就需要把这两种叠合在一起使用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这两种只用到其中一种，这两种也会是用其中一种，然后去把它做一种组合。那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，如果我们今天是用文字的话，我比较不推荐。那为什么？因为它有个问题，我们要去算秒数，或者是我们要去我们的音效看一下每一个里面到底是多长的时间，我会觉得这样比较麻烦。那不如让音效自己播完之后去执行下一个。所以我们今天换成用这样的方式来执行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样执行会怎样哦。哎呦，是恐龙啊！因为疫情待在家这么久，不用去学校。你会发现这样是顺多了，他会先说出他要说的话，接下来因为他在运行这个时候会马上运行下一个程式，那可是运行到这里的时候，他会停在这里。那它就变成是他在讲这个话，同时播这音效。等到这音效播完之后呢，它会再往下运行。那运行到这个程式的时候，它会把这句话说出来，同时它又往下运行，把音效播出来。那因为它这个运行的时间差很短，所以让我们就觉得好像是我们字在换的时候又开始讲话了。这样子呢，才比较符合我们所要使用的状态。那我们今天关于我们角色说出和音效的设定，我们先说到这边就好。我们剩下更多的设定，我们到下一堂课再讲。避免这个影片太长，那大家也可以试看看。我们今天已经介绍说可以这样设定了。对于两个角色之间的对话，我们要怎么去做出一个更完整的设定呢？欢迎大家利用我们两部影片推出之间的时间的空档呢，去自己试看看，自己设定看看。那你对于程式运用会有更好的理解哦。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影片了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